此可知，修定是开悟的一种手段，而持戒呢，又是修定的手段。持戒是手段的手段，不是目的。那终极的目标啊，是开智慧呀，这个不能不知道啊。许许多多人学佛的人，他不懂这个道理，把持戒修定呢，通通戒归到福报去了，修福去了。那能不能修福？能，修人天福报。持戒不能得定，人天福报。得定不能开慧，那这个定就变成四禅天、四空天了。他将来到那儿去了，出不了六道轮回。我们修的东西不能把目标搞错，不能把方向搞错。这很重要。那么我们现在修净土，想往生极乐世界，要不要戒定慧？要。没有戒定慧，极乐世界去不成。特别是定，定叫三昧你看什么人能往生啊？念佛三昧得到了，决定往生。念佛三昧没有得到，那都要看靠运气了。什么运气？你临命终时，最后一念是阿弥陀佛，跟《弥陀经》上这个《无量寿经》上48愿的第18愿相应，决定得生，最后一念。你能不能保证你最后一念是阿弥陀佛？不能保证。这个事情侥幸不得了。要真干呢。不能存侥幸之心呢。我现在不念佛没关系，临终一念我就可以往生。那你要晓得，临命终时第一个头脑清楚，你能不能保得住？一下迷惑了就完了。如果你要是生病，病得很重，像植物人一样，连人都不认得，那你还能认得佛吗？这个太重要了，所以临命终时有三个重要的条件的。第一个，头脑清楚；第二个呢，遇到善知识提醒你，就这样助念了；第三个呢，自己真正发愿求生净土。什么样的杂念统统放下了，身心世界一切放下，这一句阿弥陀佛，归心净土，行，这人肯定往生。这是净宗法门不可思议，无与伦比的功德。我们就是想到临命中这三个条件找不到遇到善知识可遇不可求那头脑清楚太不简单了我们看看宋往生，你看
临命终时，几个人头脑清楚？几个人在这个时候真正肯听宣告？啊，那么这么一来，平时的功夫就很重要了。这个东西像打仗一样，平常练兵呢，天天在操练呢，啊，往生就好比打仗啊，就那一刹那，啊，最后那一年，啊，能不能往生决定在最后一年。啊，所以送往生的人一定要有知识，印光大师讲得非常好。啊，往生的人，啊，他已经断气了，不要碰他。为什么呢？一般讲，人断气了，医生诊断说这人死了，宣布死亡了，他的神识没走。啊，你一碰他，他有感触，他有痛苦，他有痛苦，心里面生嗔恚，那个麻烦大了。嗔恚心一起来，三恶道去了，不能碰他。多长时间呢？8个小时。8个小时之后再动他，不但不能碰他身体，他那个床都不能碰。这常识啊，很重要啊！啊，如果说最安全期间呢，那最好12个小时到14个小时，啊，那就非常安全了。啊，他神识离开了，哎，你再给他换衣服，啊，给他沐浴，给他穿衣，他走得很安详，全身柔软，柔软不代表往生，啊，走得很安详，啊，但是可以保证他不堕三恶道，啊，全身柔软。啊，来生到人间，一定比这一生还好。啊，他这一生做了好事，真有修行了。啊，来生得富贵呀！啊，那个修的福个大，更大呢。人间没这么大福，才到天上去了。啊，天有6层天，看他修的福报多大。他到哪一层天去？啊，一般最普遍的是四王天跟桃李天。啊，这是我们不能不晓得。